大美诗书画，笔墨中国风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诗书画，我是宁海荣。在传统生肖年里啊，鸡年被人们冠以吉祥的寓意，由鸡谐音有吉，自古以来呢，鸡年就有吉年一说，所以人们对于这个生肖的偏爱也非比寻常。作为我国劳动人民最早驯养的六畜之一，我们对鸡这种动物啊，再熟悉不过了。一直以来，鸡在我们的农业生活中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，它醇厚朴实的形象深入人心，而在来源于生活又高于生活的诗人笔下，它又成为了表达农家田园气息甚至仕途归隐之情的意象代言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品读温庭筠的《商山早行》，看看在这首诗里啊，是如何描写鸡这个意象的。《商山早行》，唐·温庭筠。晨起动征铎，客行悲故乡。鸡声茅店月，人迹板桥霜。胡叶落山路，纸花明驿墙。阴思杜陵梦，浮雁满回塘。刚才我们朗读的诗歌是唐代诗人温庭筠的《商山早行》，其中最有名的两句就是“鸡声茅店月，人迹板桥霜”。古时候出行的旅客为保证安全，一般都是“未晚先投宿，鸡鸣早看天”。而这首诗既然是早行，那么鸡声和月就是很有代表性的听觉和视觉元素了。诗人夜晚投宿在茅店里，听见鸡鸣就爬起来看天色，看见天上有月亮就收拾行囊准备赶路。几个字把这么多内容都绘声绘色地表现了出来，确实很精妙。同样对于早行的人们来说啊，板桥霜和霜上的人迹也都是有特征性的景物。作者在雄鸡报晓、残月未落的时候就出发，也算得上早行了。然而出门一看，是人迹板桥霜，外面已经有很多早起出门的人了。这真是莫道君行早，更有早行人呐。这首诗里作者运用鸡鸣这个意象来突出早，这非常多见。而对于鸡鸣的描写，唐伯虎在他的题画诗《画鸡》里也写过：平生不敢轻言语，一叫千门万户开。唐伯虎说，这公鸡呀，一生都不敢随便说话，因为它一声鸣叫，千家万户就要打开门迎接新的一天。用趣味的拟人化语态，把鸡不愿张扬的美德和思沉的权威感表达得惟妙惟肖。十二生肖里，鸡是唯一的禽类，可是古人为什么没有把同样是禽类的鸭、鹅排进生肖里，唯独对鸡情有独钟呢？这大概源于鸡对中国人的重要意义。古人将鸡誉为德禽，意思是说鸡具有文、武、勇、仁、信五种品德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守代官者文也，足负惧者武也，敌在前敢斗者勇也，得时相告仁也，守夜不失时信也。意思是说鸡头上顶着鸡冠，就像文人戴发冠，这是文雅；脚上长着尖锯，这是威武；劲敌在前，他敢于搏斗，这是勇猛；发现了食物就呼唤同伴一同享用，这是仁爱；守夜报时从不失误，这是诚信。在中国传统儒家文化中，
仁义礼智信是一个人待人接物、行走世间的行为准则。古人往往借物咏怀，在传统儒家文化的大背景下，德勤的称号实际上体现了社会中人们的道德理想。大美诗书画，笔墨中国风。正是因为鸡有五德，因此历代文人对于鸡的描绘也不在少数。通常来说，母鸡护雏，人们常用母鸡的形象来表现慈爱仁德。而雄鸡呢，外形健硕机敏，手食抱小，人们常用雄鸡形象来表现诚信威武正气。今天我们要欣赏的这幅作品是清代画家陆晖的《雄鸡图》。这幅《雄鸡图》里啊，作者画了一只侧着脑袋、抬起一只脚的雄鸡，它站在湖石上，体态健硕圆润。在湖石前面生长着一簇白百合和紫菊花，花石和雄鸡主要以墨骨法绘出，渲染清丽，肤色淡雅。作者在刻画雄鸡的姿态上有与众不同的视角。通常呢，画家们在绘画雄鸡的时候啊，形象往往是昂首挺胸，气势昂扬。而陆晖的雄鸡图中，雄鸡却侧目回头，看上去灵活警觉，好像随时会抬起头，目光炯炯地盯着你看。这真实传神的描绘啊，使人感觉到它的健壮和机敏。看得出陆晖对于描绘禽鸟进行过紧密的观察和写生，运用如此灵润的笔墨，表现出雄鸡好动机警的天性。《山海经》记载，有鸟焉，其状如鸡，五彩而文，名曰凤凰。凤凰的样貌虽与家禽鸡有着较为明显的差别，但是在艺术创作中却与家鸡的鼻祖雉鸡有着很高的相似度，与现实中的鸡呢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这看似淳朴的家禽，却蕴含着古人对光明与飞翔的向往，幻化成人们心目中的灵禽，至今仍飞翔在华夏子孙的精神世界。